クラスへようこそ。今日も一緒に頑張りましょうね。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ようこです。大家最近的学习情况怎么样了？动词变形学了一段时间了，现在有没有熟悉一些呢？动词变形是初级阶段的一个难点，所以现在还有些困难呢，也是正常的。咱们学习啊，要戒骄戒躁，不能急功近利哦。俗话说，心急吃不了热豆腐嘛。但是如果你还搞不懂变形是怎么一回事的话，可不行，可得好好把前面的课再复习一下。大家在学习的时候，不要想着一下子就能把学过的东西给记住了，因为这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学过的东西你能弄明白，有个印象就可以了，想要记住它们，必须得通过不断的练习和反复的使用才行。所以课后的作业一定要认真的做，有时间呢就和其他同学试着用日语聊聊天，看看能不能用上我们学过的表达，或者你还可以写一写日文的日记，对于记忆单词和语法都是很有好处的。这些啊可是叶子老师的经验之谈，想要像老师一样把日语说得哗啦哗啦的，不付出努力可是不行的哦。さあ、頑張ってくださいね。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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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なんだかいいこと起こりそう。好，我们来学习今天的单词。首先是动词，第一个，乗ります。乗ります。乗ります。乘坐的意思。一类动词，字典形式乗る。泰形是什么呢？乗って。乗ります这个词用法比较局限，前面一般都接交通工具，表示乘坐某种交通工具，比如電車に乗る、新幹線に乗る。飛行機に乗る。对了，电梯也算是一种交通工具哦，所以坐电梯也是用这个エレベーターに乗る。大家发现没有？助词一律都要使用に什么什么に乗る。好，第二个表示离开某种交通工具的降ります。降ります。降ります。二类动词，字典形式降りる。贴形是降りて，注意此处助词要使用お什么什么お降りる，比如電車を降りる、バスを降りる，下电车、下公交车。大家看到这个降ります，有没有觉得非常非常眼熟的感觉呢？还记得第十四课我们学的下雨要怎么说吗？雨が降ります，对吧？降ります。降ります和降ります两个单词的 mas 型的写法居然是一样的，都是写作一个降字。不过啊，降ります是一个一类动词，字典形式降る。对比一下字典型，就会发现这两个单词是完全不同的。所以啊，大家以后看到这个单词的 mas 型呢，需要看一下前后的搭配、句子使用的背景，再判断它是降ります还是降ります。好，接下来乗り換えます。乗り換えます。乗り換えます，意思是换乘某种交通工具。这是一个二类动词，字典形式乗り換える，贴形是乗り換えて。在大城市啊，要出个门不换乘一下，基本上是很难到达目的地的。比如老师要是想要去火车站的话呢，就要坐地铁到人民广场换乘一号线。这个在人民广场换乘一号线，日语就可以说人民広場で。1号線に乗り換えます。在这里呢，我们要注意助词的使用，换乘地铁是一个动作，表示动作发生的场所，所以人民広場的后面使用了で这个助词。那换乘的目标，换乘这个动作的着落点是一号线，所以1号線后面用了助词に。在日语中啊，助词的使用是非常重要的，里面包含的信息量很大，所以大家造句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助词的使用，去理解句子的时候呢，也要特别注意助词的用法和所蕴含的意义哦。好，我们看下一个单词，浴びます。浴びます。
浴びます。冲洗、淋的意思。二类动词，字典形式浴びる，天形式浴びて。这个词的最经典的搭配是表示淋浴的シャワーを浴びる。好，下一个单词，入れます。它动词表示把什么什么东西放进什么什么里面。二类动词，字典型入れる，天形式入れて。把什么什么放进某个地方呢？日语用这个句型，什么什么を什么什么に入れる。を前面是放这个动作的对象，に是放的着落点。比如把笔记本放进包里，ノートをカバンに入れる。本山大叔不是有个经典笑话吗？说把大象装进冰箱总共分几步？那这个句子里把大象放进冰箱就是ゾウを冷蔵庫に入れる。好，下一个，出します。意思是拿出来，亮出来。一类动词，字典型出す，天形式出して。比如日本有个新闻说，有个人啊来到便利店打劫，他是这么说的：すみませんが、お金を出してください。強盗です。什么意思呢？不好意思，请把钱拿出来，我是强盗。店员也没有见过这么礼貌绅士的强盗啊，都傻眼了，还反问了一句：強盗ですか？你真是强盗啊！强盗回答：はい、強盗です。是的，我是强盗。这才乖乖的让他抢走了钱，真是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啊！好，记住，出します是拿出来的意思。我们前几课还学过它的另外一个用法，表示上交，比如交作业、宿題を出す、交报告、レポートを出す、交论文、論文を出す。よし、出します。我们就学到这里。接下来是入ります。进去、进入。一类动词，字典形式入る，他形式入って。这个单词我们已经学过了，表示进入某个场所，对吧？比如喫茶店に入る，进入咖啡厅。这里我们要学的是一个新的固定表达，表示上大学，大学に入る。当然前面接高校、中学等等也是可以的，表示上学的意思。说到这个入る，我们来跟刚刚学习的入れる来比较一下。入る是一个自动词，说什么什么进入什么什么时，日语说什么什么が什么什么に入る。而入れる是他动词，说把什么什么放进什么什么的时候，用什么什么を什么什么に入れる。把大象放进冰箱怎么说来着？ゾウを冷蔵庫に入れる，对吧？那如果是大象觉得天气太热，自己要跑到冰箱里去，那要怎么说呢？ゾウが冷蔵庫に入る。使用自动词的时候啊，一般是没有外力作用的。が前面的主语是自己在进行一个行为，而他动词呢，则一般描述的是人为的动作，需要外力来参与的。这个用法上的区别呢，希望大家先有个印象。好，接下来，出ます。二类动词，字典型出る，天形出て。这个词我们也在第十三课学习过了，前面加を表示离开某个地方，这里我们要学的是离开学校，也就是毕业的意思。大学を出る表示大学毕业。好，接下来やめます。表示停止、放弃的意思。二类动词，字典形式やめる，天形式やめて。嘿嘿，很多同学应该对这个やめて是耳熟能详了吧？现在我们已经学到它了，它的意思是停下 ，stop 的意思。比如你正心情不好呢，结果坐在你后面的同学还一直扯你的头发逗你。你忍不住大声对他说：
やめてください、请你不要闹了。那如果关系好的话呢，也可以不加ください，就说やめてよ，不要闹了啦。やめる还有一个很常用的固定搭配，辞职，会社をやめる。比如，因为有点累了，所以辞职了。日语要怎么说呢？ちょっと疲れましたから会社を辞めました。结合我们以前学过的知识，我们已经能够表达不少信息喽。好，最后一个动词，押します。押します。押します。按、推的意思。一类动词，字典形式押す。贴形押して。比如，请按下红色的按钮，按钮叫做ボタン。那这句话要怎么说呢？大家想一下。赤いボタンを押してください、对吧？よし，动词我们就学到这了。接下来是一组一形容词，第一个是年轻的，若い。若い。若い。年轻的女人就叫若い女。我记得有一个笑话说，男人啊，20岁左右的时候喜欢20岁左右的女孩子，40岁左右的时候还是喜欢20岁左右的女孩子，即便是到了80岁，还是喜欢20岁左右的女孩子。那大家想一想，男人都喜欢年轻的女孩子，日语怎么说呢？男はみんな若い女の子が好きです。不过老师觉得，随着年龄的增长，女生的气质也会沉淀下来，也是别有一番风味的。大家觉得呢？好，下一个词，長い。長い。長い。长的。日本有很多很长的动漫，比如《名侦探柯南》，我们就可以吐槽说，名探偵コナンは長いですね。名侦探柯南可真长啊。長い的反义词是短い。短い。短い。表示短的。比如短时间。短い時間。短头发。短い髪。等等。下一个明亮的叫做明るい。明るい。明るい。比如明るい部屋、明亮的房间。明るい教室、明亮的教室。明るい还经常用来形容人性格开朗活泼。明るい性格、开朗的性格。明るい笑顔、开朗的笑容。好，这个是明るい。它的反义词是暗い。暗い。暗い。昏暗的。比如不可以在昏暗的地方看书。暗いところで本を読んではいけません。暗いところ、昏暗的地方。动词贴形加はいけません。我们上节课学过的表示不允许、禁止的表达。大家还记得吗？暗い除了指光线昏暗，还能指性格阴沉不开朗。比如どうしてそんな暗い顔をしていますか？为什么脸色那么阴沉啊？暗い顔指的就是黑着脸，很凝重的表情。好，接下来是一个词组，个子高，叫做背が高い。背が高い。背が高い。说到个子高，大家会想到谁呢？我啊，一下子就想到姚明了。姚明は背が高いですね。姚明的个子真高啊，都是人类，差距怎么就这么大呢？像我个子就比较矮，个子矮呢就叫做背が低い。私は背が低いです。悲しいね，好伤心呐。好，下一个是頭がいい。頭がいい。頭がいい。頭是头、脑子的意思，所以頭がいい就是头脑好、聪明了。比如我喜欢聪明的男生。私は頭がいい男性が好きです。有时候我和我的日本朋友聊着聊着，他会突然说一句：“你的日语怎么说得这么好呀？”一开始我还会谦虚几句，
到后来有点得意忘形了，就会开玩笑的回答頭がいいですから，因为我聪明呗，然后就两个人一起哈哈大笑。不过啊，这只是一句玩笑话，学外语并不是靠聪明就能学好的，重要的还是你愿意为它付出多少汗水。跟大家一起共勉哦，一緒に頑張りましょうね。好，接下来我们要学一串跟身体相关的表达，请大家暂且把自己当成幼儿园的小朋友，跟着老师来认识一下自己身体的各个部位的说法。说到什么，你就用自己的手指到哪里。比如我带大家读阿大妈，你就一边读一边用手指着自己的脑袋，这样做是可以加深记忆的哦。さあ始めましょう。身体，体，体，体。头，頭，頭，頭。头发，髪，髪，髪。脸，顔，顔，顔。眼睛，目，目，目。耳朵，耳，耳，耳。嘴，口，口，口。牙齿，哈，哈，哈。肚子，お腹，お腹，お腹。腿，脚，足，足。阿西，大家课后可以自己给自己做听写，摸摸耳朵，想想怎么说，捏肚子，再想想肚子的日语，多反复玩几次，慢慢就能记住啦。好，下一个单词，服务 ，service， service， service。大家可能都知道，日本的服务精神在全世界都是很有名的。真正啊是把顾客当作上帝来服务了。大学时我的日本老师有一次对我们说，他来到中国以后啊，很不习惯的一点就是关于 service 的问题。比如每次去便利店买东西的时候，服务员找钱时老是把钱往桌上一摔，从没给过他好脸色看。第一次啊真是把他给吓死了，简直不能理解。大家如果动漫日剧看得多的话，应该会发现日本的服务员都是非常礼貌非常客气的，有机会去日本的话，可以去感受一下日本人的服务精神哦。好，下一个 ，jogging， jogging， jogging， 慢跑，这是一个名词，如果加上动词，可以说 jogging をします。跑完步出了汗，该洗个澡了，淋浴 ，shower， shower， shower。这个词我们前面已经见过了，淋浴的意思。不过啊，这是一个名词，如果加上动词呢，就是シャワーを浴びる。シャワーを浴びます。接下来，绿色、绿意，緑、緑、緑。在各种颜色中，老师最喜欢的颜色就是绿色啦。私は色の中で緑が一番好きです。皆さんはどうですか？どの色が一番好きですか？大家最喜欢哪个颜色呢？下一个单词，お寺、お寺、お寺、寺庙的意思。接下来是神社、神社、神社、神社。日本人的宗教信仰比较杂。主要有佛教、神教、基督教三大类。一般的家庭的话，祈福的时候会去神社参拜，老人家过世的话可能又会请法师来做法事，结婚呢又去基督教的礼堂。从习俗上来讲啊，是各个宗教都有参与进来，还真是挺奇妙的呢。好，下一个单词，留学生，留学生，
留学生。留学生，留学就叫做留学。留学。下一个接尾词什么什么帮，意思是用来数顺序的几号。比如经典漫画《Slam Dunk》《灌篮高手》，大家还记得男主角樱木花道身穿几号球衣吗？日本語で答えてください。十番ですね，是十号对吧？那流川枫呢？十一番ですね，十一号对吧？那大猩猩队长呢？四番ですね，四号对吧？那这个什么什么番就是几号的意思。如果想问几号的话，可以问何番？何番ですか？几号啊？好，下一个单词。どうやって？どうやって？どうやって？意思是怎么样？如何？这个词相当于英语里的 how， 是询问对方以什么样的方法、步骤去做某事。比如我们前面说过的，要把大象装进冰箱，总共分几步？这句话用日语讲就可以这样说：どうやってゾウ冷蔵庫に入れますか？怎么样把大象装进冰箱呢？再比如，你哥哥是个机械狂人，买了很多莫名其妙的机器。你指着其中一个问他：これどうやって使いますか？这个东西要怎么用啊？咱们以前还学过一个どう，也是表示怎么样。那どう和どうやって有什么区别吗？他们在询问方法的时候啊，是可以通用的。比如どうやって使いますか？和どう使いますか？都是可以的。不过どうやって要更加强调做事情的顺序、步骤、方法等等，用どうやって提问意思就更加清晰明了了。而询问对方的意见、感想的时候则只能使用どう了。比如我打算去旅行，你觉得日本怎么样？旅行に行きたいですが日本はどうですか？这种时候啊，就不能用どうやって了。好，最后一个单词，连体词どの什么什么，后面接名词表示哪个什么什么。比如你和朋友去逛街，看到很多可爱的包包，你选了几个拿去问朋友说どのカバンが一番可愛いですか？哪个包包最可爱？再比如老师前面问过的，大家最喜欢哪种颜色呢？皆さんはどの色が一番好きですか？不过大家要注意一点啊，这个どの什么什么也和我们以前学过的どれ相似，一定要是在三个或者三个以上的东西里做选择的。好，单词部分我们就暂时告一段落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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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なんだかいいこと起こりそう。接下来是语法，今天的语法我们主要学习怎么把两个或者两个以上的句子组合起来，让我们的表达更加自然顺畅，对绘画是非常有帮助的内容哦。 Yes， 来看到书上第130页文型一。朝ジョギングをしてシャワーを浴びて会社へ行きます。朝ジョギングをしてシャワーを浴びて会社へ行きます。早上慢跑以后洗澡，然后再去公司。 OK， 在这里我们的动词贴形又要大显神威了。当多个动作先后连续发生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动词贴形把它们连接起来。以前我们想表达动词的先后顺序只能这样说：朝ジョギングをします，それからシャワーを浴びます，それから会社へ行きます，对吧？你看每个句子都带着一个 must，
还得不停的重复それからそれから，多麻烦多啰嗦啊！所以我们把它们合并起来，ジョギングをして、シャワーを浴びて、会社へ行きます。多么简洁自然的表达，话就要这样说才自然嘛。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经典实例，2011年日本网络微小说金奖作品，老师来给大家读一遍。走っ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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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ポケット増えて想像ついて、走って曲がって走って走って走って、信号で止まってメール見てさようならを握りしめて、走って曲がって空港見えてスピード上げて、走っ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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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それでも影さえ踏めなくて。看，短短100个字，多么具有感染力的描述啊！不愧是金奖作品。这段话描写了主人公的一系列动作，奔跑、停下、转弯、加速等等，以动词的て形来表示接连不串的一段动作，感觉啊一气呵成。好，大家记住这个段子，就记住て形连接连续的动作的用法了。よし，我们来看例文一。昨日何をしましたか？図書館へ行って本を借りて、それから友達に会いました。你昨天做了什么？去了图书馆，借了书，然后见了朋友。注意，这里我们要特别指出的是时态的问题。去图书馆、借书、见朋友，虽然都是昨天发生的事情，但是呢，只要在最后的那个动作上面加上过去式的表达就可以了。前面的动作依然是使用て形的。那大家试着造个句子：昨天去看了电影，买了东西，然后学了日语，怎么说？昨日映画を見て、買い物をして、それから日本語を勉強しました。再强调一遍，过去式只要加在最后的动作上面就可以了。Yes， 我们来看例句二。大学までどうやって行きますか？京都駅から16番のバスに乗って大学前で降ります。どうやって行きますか？很明确问的是去的方法、步骤、线路。而给人说明方法、步骤的时候呢，我们一般会说先怎么怎么样，然后怎么怎么样，再怎么怎么样，最后怎么怎么样。这种顺序的动作的描述啊，用我们刚刚学的て形是再好不过了。不过例句里这个步骤也太简单了，就两步嘛，一点挑战都没有。我们来个有挑战的，还是本山大叔那个经典问题。要把大象装冰箱，总共分几步？どうやって象を冷蔵庫に入れますか？大家知道答案吗？总共分三步：一、把冰箱门打开；二、把大象装进去；三、把冰箱门关上，对吧？嘿嘿，那这句日语要怎么说呢？冷蔵庫を開けて、象を入れて、冷蔵庫を閉めます。嘿嘿，大家有机会可以拿这个冷笑话去调戏一下你们的日本朋友，看看他们有什么反应哦。好，回到课堂，我们来看文型二。コンサートが終わってからレストランで食事をしました。コンサートが終わってからレストランで食事をしました。演唱会结束以后在餐馆吃了饭。又出现了一个动词て形加から的用法，它是表示前面的动作结束以后紧接着进行后面的动作，一般我们翻译为什么什么以后，什么什么之后。比如毎日家に帰ってから何をしますか？你每天回到家以后都做些什么呢？よく聞いてから答えてください。请仔细听清楚以后再回答。大家再注意一下时态的问题，和前面所说的一样，用てから连接两个过去的动作的时候呢，整个句子的时态只需要表现在最后一个动词即可。另外，可能有同学会注意到コンサートが終わってから为什么助词用的是が而不是わ呢？大家现在可以理解为演唱会结束以后去吃了饭。コンサートが終わってから是一个时间从句，日语中从句的主语用が来表示。这个大家现在还不用深究，以后老师会再找时间帮助大家总结が和わ的用法的。那可能同学们还要问了，
都是表示动作先后发生。这个 te kara 和我们前面学习的只用动词 te 型有什么差别呢？老师说过，动词 te 型在日语里的用途是很广泛的，表示动作的先后顺序呢，只是其中的一种用法而已。如果你是明确想强调两个动作相继发生的话，我们通常会使用 te kara 这个语法。另外 te kara 一般只用于连接两个动作，不像 te 一样可以哗啦啦的连起一串动作。大家以后用着用着就自然知道什么样的情况用哪个更好了。好，我们来看例句三。国へ帰ってから何をしますか？父の会社で働きます。回国之后做什么？去父亲的公司工作。好，这个句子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就不多解释了。我们来看文型三。大阪は食べ物が美味しいです。大阪は食べ物が美味しいです。大阪的食物很好吃。好，这里呢，我要给大家重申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主题和主语。我们以前学过，哇是提示助词，是用来提示主题的。那什么是主题呢？主题就是 topic， 话题。我们说话时都是要围绕一个话题来展开的，比如文型中的 Osaka wa。 说到这儿呢，我就是给大家传递一个信息，接下来啊，我就要说一说关于 Osaka 的事情了。然后接着说食べ物が美味しいです，食物好吃。这是一个形容词谓语句，形容词 美味しい 形容的对象是什么呢？是 Osaka 还是食べ物？是食べ物，对吧？跟谓语部分直接关联的，关系最最紧密的这个食べ物，我们称之为主语。主语的话则要在后面加上主格助词が。有的同学可能对概念类的东西理解起来比较困难，那老师就拿咱们都非常熟悉的汉语来打比方。大家看一下以下这些句子。我肚子疼。上海夏天很热。那个人性格不好。大象鼻子很长。大家看，这种句子的特点就是先抛出一个主题，然后呢再描述和这个大主题相关的小主语怎么怎么样。这种结构的句子就是需要用我们学习的什么什么哇什么什么嘎来描述的。在这里特别强调这个句型呢，是因为大家经常用错这个句型。比如说上海夏天很热，很多同学第一反应是翻译为上海の夏は暑いです，对吧？这是我们学过的最最原始的一个句型，什么什么哇什么什么です。那其实这个翻译呢是非常非常不自然的表达。上海夏天很热，它最合适的翻译应该是我们刚刚学习的上海は夏が暑いです，用这个什么什么哇什么什么が的句型。另外提醒一下，我们很常用的描述和身体部位有关的内容的时候呢，都要使用这个句型。比如李さんは頭がいいです。小李头脑很聪明。私は目が痛いです。我眼睛疼。好，那这个什么什么哇什么什么嘎的句型呢，我们先学到这儿。大家要记得哦，如果是有大主题和小主语同时存在的句子呢，一定要使用这个表达。好，接下来我们来看文型四。このパソコンは軽くて便利です。このパソコンは軽くて便利です。这台电脑很轻很方便。这里我们要学习的是一形容词谓语句和其他句子并列的时候，要把形容词词尾的一变成くて。比如文型中的句子原本应该是两个，このパソコンは軽いです、このパソコンは便利です。把这两个句子呢啪的合体以后，把軽い变成軽くて，然后呢接上后面的便利です就可以了。再比如優子老师又年轻又健康，ゆか先生は若くて元気です。再比如爽子的头发又黑又长，さわ子は髪が黒くて長いです。注意头发是爽子身体的一部分，所以要使用什么什么哇什么什么嘎这个句型哦。我们来看例文四。サントスさんはどの人ですか？あ
の背が高くて髪が黒い人です。桑托斯先生是哪位？是那个高个子、黑头发的人。问的人用了 “dono 人”这个词，说明啊，他眼前有一群人，他正在从中寻找桑托斯桑。个子高是 “se ga takai”， 头发黑是 “kami ga kuroi”， 合在一起就变成了 “se ga takakute kami ga kuroi hito”。好，这是一形容词的情况。那如果是那形容词句和其他句子并列的话，又该如何接续呢？我们来看例句五。奈良はどんな町ですか？静かで綺麗な町です。奈良是个怎么样的城市？是个安静美丽的城市。静か是一个那形容词。那形容词谓语句和其他句子并列的时候，要用那形容词词干加で，也就是要在静か后面加で。静かで綺麗な町です。再比如。妻夫木先生又帅气又亲切。妻夫木さんはハンサムで親切です。再给大家出个题。宫崎小姐又亲切又可爱和宫崎小姐又可爱又亲切分别应该怎么说？给大家一点时间思考一下。宮崎さんは親切で可愛いです。宮崎さんは可愛くて親切です。大家要特别注意中段前面的词是一形容词还是那形容词哦，因为它们的接续方式可是很不一样的。一形容词是要去掉一加くて，那形容词是要加で，记住了吗？好，最后呢是两个名词句并列的时候，又要怎么样接续呢？あの人は誰ですか？カリナさんです。インドネシア人で富士大学の留学生です。那个人是谁？是カリナさん。他是印度尼西亚人，是富士大学的留学生。他的接续方式是和那形容词句一样的，用で来连接。这个我们以前应该是讲过一次的。比如啊，就拿我自己举例，我是沪江网校的员工。我是教日语的老师。私は沪江ネットスクールの社員です。私は日本語の教師です。这样两个名词句合二为一的时候，就变成了私は沪江ネットスクールの社員で日本語の教師です。注意要用で来连接。好，最后补充一下，并列句的主题可以是不一样的。主题是哪个部分呢？也就是什么什么哇这个部分，对吧？比如我是中国人，优果老师是日本人。私は中国人で、ゆか先生は日本人です。再比如，大家来试一下翻译这个句子：我喜欢可爱的女孩子，哥哥喜欢漂亮的女孩子，怎么说呢？私は可愛い女の子が好きで、兄は綺麗な女の子が好きです。好き是一个那形容词，所以后面用で来并列其他句子哦。好，今天的语法就学到这儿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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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なんだかいいこと起こりそう。写真を見てください。何をしていますか？1、椅子に座っています。2、パソコンを見ています。3、電話をしています。
最后来听歌吧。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个日本知名度比较高的乐团，生物鼓掌 Ikimono Gakari。 这个团名大家一定觉得很好奇， Ikimono Gakari 生物鼓掌是什么意思呢？怎么来的呢？是这样的，乐团最初只有两个男生的时候，他们聚在一起想名字，发现两个人唯一的共同点居然是小学时候都负责过班级饲养的金鱼的喂养工作。负责这个任务的班级职位名称就叫做生き物係。生き物是生物的意思，係是负责人。后来这个主唱女生加入以后呢，也很喜欢这个名字，就一直沿用到现在。话说我也很喜欢这个名字呢，感觉很霸气啊，好像地球上的生灵都归他们管似的。好，不打岔了，咱们来听一下这首生き物係的《Sakura》。Sakura ひらひら舞い降りておる。